我做迄种去派出所，咱找恁去好不？饮茶好不？袂啦，行啦。你给我，这边给我，行，行。哎，贝贝，行，我带你来。我带你回去，紧嘞。我坐车回去。哎，带你回去。行，贝贝来。贝贝，紧嘞，这，你要提什么物件？你也要提土，免提哦。你有鸡丝头哟？他一直在挖土，不知道在挖什么。啊，冇紧冇紧，别别惊，我跟你来。嘿，唔免，我等下等下提，我可以上登去恁厝诶。咱冇紧，咱登去派出所找恁去。行。嘿，你也好坐吼，背起你哦，看行。感觉今天才出来的。嗯。我给你关门哦，好，手脉伸出来啊哈。警察先生，谢。不会。本所原警日前获报，有一名疑似失智长者在植物园周边挖掘土壤，需警到场协助。本所原警抵达现场后，只见该名老翁满身泥土，手臂还疑似因为挖掘土壤受伤渗血。经了解，该名老翁疑似因为怀念旧日农耕岁月才会徒手挖掘土壤。经警方与在场保全不断劝说，并向老翁表示可以载其返回派出所喝水吹冷气，这才使老翁坐上警车，配合警方返回派出所查证身份。透过老翁穿着及气味研判，老翁应该离家不到两天。警方逐一过滤48小时内受理之失踪人口案件后，终于比对出老翁真实身份，并联络其亲属，将其带返住处照料。